草不抑制子气味，人心温无毒，主治小便频数，用抑制子盐炒去盐乌药等分为末，另用酒煮山药粉为糊，合药成丸，如五子大，每服70丸，空心干了，盐汤送下，子方名缩泉丸，心虚尿滑及赤白二浊，用抑制子仁、白茯苓、白术等分为末，每服三钱，白开水调下，白浊覆满，用抑制仁、盐水浸。炒厚朴姜汁炒等分，加姜三片，枣一枚，水煎服，腹胀痛泻不止，用抑制子仁二两，浓煎饮下，妇女崩中用抑制子炒碾细一钱，米汤加一点盐冲服，口臭用抑制子仁一两，甘草二钱，共碾成粉，尝试含口中，漏胎下血，合抑制仁半两，缩杀仁一两，共研为末，每服三钱，空心服，白开水送下，一日服二次。